今天这一套的跪姿拜日练习非常适合我们阳康之后咳嗽不止的同学，身体元气不足的同学进行练习。通过跪姿拜日练习，可以让我们身体的能量得到很好的恢复。吸气，双手向上合十，抬头，眼睛看手指。呼气，滑落到心窝，闭上眼睛调息。放下双手，吸气，双手向上。呼气，双手触地，额头触地，身体前屈。吸气，挺胸抬头。呼气，卷尾骨，背部向上推。吸气，腰部下沉，挺胸延伸。呼气，卷尾骨，背部向上推。吸气，延展身体前侧。呼气，背部向上推。吸气，放平后背。呼气，勾脚尖，膝盖离地，手用力向后推到下犬式，保持3个自然的呼吸。吸气，呼气，吸气，呼气，向下压。吸气，屈膝落地，脚背贴地。呼气，臀部做脚跟，额头轻触地面。吸气，手臂带着身体向上延伸，双手合十。呼气，落下手臂触地。双手在大腿根部重叠，大拇指